台东施工所举办的农特产品嘉年华，为期两天的活动，15号上午在台东市新生公园展开。比较浓，比较香。咱的色茄，包括咱的那个梅啊，咱的咖啡，我们出入的鲜奶，以及我们的有机的这些农业栽培的作物，都是咱台东的骄傲了哈。我们台东在发展好山、好水、好人情的同时，更要把我们台东当地具有特色、具有无毒有机的农林渔牧文化创意产业，以及原住民的共同的特色产业，来行销到其他的城市去。现场呢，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准备好了没？好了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这场列为马卡巴哈系列活动的农特产嘉年华，当天除了县内知名农产展销，还有一元释迦竞标，超过两公斤的释迦王开放让现场民众竞标。这个一个手掌哦掌握不住了，无法一手掌握的释迦，啊，哇塞，这个，也几乎快比我们这个主持人的脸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吧？比他脸还大了，大脸释迦好。一元竞标，我们十元开始，好不好？十元开始。好了，那就五十了。五十，好，五十块欧。一百，一百，一百块日币啊，不是两百，一百块美金，一百块美金 ，OK。两百，开玩笑，来。两百了。我们现在都讲200，都讲新台币好了，不要讲到人民币哈，现在讲新台币好了。还有没有？哇，500。虽然这两天气候不稳定，毛毛雨下不停，不过正逢周末假期，依然吸引民众携家带眷前往。今天虽然有下毛毛雨，可是我们热情无限。我们要推广台东的农特产品，是我们的最快乐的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由台东市长夫人现场导览解说，带着这对规划台湾环岛旅行的法国夫妇。喝了出入鲜奶，又适合台东产出的咖啡，让他们赞不绝口。OK， 我们 very pure, delicious. 周末假期，结合台东业者在开放性油气空间举办农产展销，让每家业者有推广机会，也让外地客可以直接感受到在地持续成长的软实力。我们新闻段嘉维，台东市报道。